大家好。大家好，我是刘洋。另外一位是我的同事张兰。那个布局麻烦调一下，我们现在看不到。OK。我们是来自于阿里云服务网格团队的 ASM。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内容呢，是针对于不同工作负载服务网格如何进行灵活的 sidecar 代理配置。希望呢，通过本次分享，帮助大家在不同的业务场景下灵活配置 sidecar 代理的配置，来满足个性化的需求，提升性能。接下来呢，由我的同事张兰为大家先介绍。好，那本次分享的议程，我们是主要包括五个模块。首先，我们会介绍在 Istio 社区中主流的 sidecar 代理的配置有哪些。第二个，会分享在阿里云服务网格 SM 中更加灵活的 sidecar 代理配置方案的实现。第三个，我们会通过介绍在真实业务场景中 sidecar 的代理配置实践，帮助大家更好的理解应用 sidecar 代理配置。第四个，我们会介绍在 Istio 社区中正在发展的 ProxyConfig 方案。最后，我们会介绍关于 sidecar 代理配置的在社区中未来的展望。在 Istio 中，我们知道修改 sidecar 代理配置的方法是有很多种。那么最新力度的方式，我们可以通过逐个修改 deployment 等 workload 的 tablet annotations， 从而对注入 pod 的代理配置进行一个生效。第二种，我们可以通过服务网格的全局配置，也就是在 global mesh options 中配置 proxy config 的内容。那么这种方式对服务网格中所有的注 sidecar 的 pod 就全部生效。这种优先级也会比我们的 annotation 的这种方式要低。那么前两种配置完成后，我们都需要重启我们的 pod。 那么第三种，是我们通过 envoy filter 的方式，它与前两种的方式配置的角度不同，它提供了一种定制那 EstioD 下发给 envoy 配置的机制，类似一种插件的能力。使用 envoy folder 可以修改配置下发的字段，比如说我们修改我们的 cluster 和 listener 等一些配置，那么通常不用重新创建我们的 pod。 那么 envoy folder 与 Istio 的内部实践和这个envoy 的 XDS API 是相关的。虽然我们的 envoy folder API 本身像保持向后兼容，但是我们 envoy folder 配置内容在 sidecar 这个代理升级的过程中往往会有不兼容的风险，那么不正确的配置会破坏我们整个网格的稳定性。那么 ASM 也将这个 envoy folder 的抽象成插件市场的能力提供了更好的兼容支持，从而优化了它的作用范围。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在现有的 sidecar 代理配置方案中，我们在实践中面临了哪些挑战呢？那么在阿里云服务网格 ASM 产品我们支持我们客户落地的实践中发现，随着网格 pod 的规模增长，那么现有的 sidecar 代理配置方案它的配置范围力度过粗或者过细。那么图中我们可以看到左右两边分别是我们的开发环境和测试环境。那么用户可能是希望在开发环境中它的命名空间使用较小的 Istio proxy 的自然配置，那么在生产环境中它肯定是想配置更大的 Istio proxy 的自然配置。那么按目前的方式，我们就不得使用我们刚才说的第一种方式，通过 pod annotation 的方式来逐个给我们的 workload 增加一个注解。那么当自然发生变更时，或者是我们有新的 deployment 的部署时，那么也会容易造成我们配置遗漏。那么由于同一命名空间的 sidecar 代理配置它是存在共性的，但是目前缺少为整个命名空间进行自然配置的手段。那不同第二种就是我们 workload 的级别配置。那如右图我们所示，在我们有三个服务，分别 ABC， 我们在我们的客户中它是代表一个视频和文字图片的转换的一种 AI 服务。那么这种服务它对性能要求比较高，它会打上Program Sensitive 的一个标来标明它是一些敏感的业务。那么用户的需求是他希望配置来使用指定的 pod 的入流量来布局给我们的 sidecar 代理，从而提升我们的系统性能。这里使用到的这个配置参数，也就是我们通常所说的 in cloud outbound pods 来设置端口，使出流量经过我们的 sidecar， 然后通过 include in cloud inbound pods 来使我们端口入流量免于经过 sidecar 代理。那么由于服务网格中其他业务的 pod 那不需要此配置，那么所以我们无法使用这个 global 的一种方式，只能为我们的每个一类 workload 添加 annotation。 那么当我们的 pod 端口发生变更，或者是我们也要逐一修改我们的 workload， 那么从这两种业务场景中，我们发现目前 sidecar 的代理配置它不够灵活或者覆盖全面，也同时它也是难以管理的。
在分享我们的方案之前，我们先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阿里云服务网格 SM 的架构。那么阿里云服务网格 SM 它是提供了一个全多管的服务网格平台，它是兼容我们的 Istio 社区。那么在产品能力方面，我们用于简化服务的治理，包括服务调用之间的流量路由与拆分管理，服务间的通信的认证安全以及网格的可观测性能力，减轻我们的开发与运维的工作负担。同时 ASM 增强了多协议的支持以及动态的扩展能力，提供了精细化的服务治理，包括零信任安全能力以及我们大规模集群的支持能力，同时也集成了 Multi Buffer 等技术的来提升我们的性能。 ASM 是定位一个混合云、多云和多集群，包括我们的非容器应用、迁移等核心场景。我们通过构建托管式统一的服务网格能力，使用一致的方式来管理运行于 ACK 的 Kubernetes 集群、专有的 Kubernetes 集群、Serverless Kubernetes 集群、混合云和多云场景下的接入集群的应用服务，从而提供一致的可观测性和流量控制。那么托管的控制平面的核心组件可以最大限度地降低用户的资源开销和运维成本，降低我们服务网格的使用门槛，从而使我们的客户在生产环境中进行大规模的落地。那么接下来就由我的同事刘洋来详细的给大家分享，在阿里云服务网格 SM 中，我们如何使用 sidecar 灵活的代理配置，它的方案设计和怎么应用的。为了解决客户呢在使用 Istio 的 sidecar 代理配置的时候遇到的一些管理困难，阿里云服务网格 ASM 从 1.10 版本开始呢，就开始支持了更加灵活的 Istio sidecar 代理配置方案。这个方案呢涵盖面比较广，它涵盖了全局范围和命名空间范围、 workload label 范围以及单独的 pod annotation 的这种配置方式。在社区的基础上呢，我们对其中的 namespace 和 workload label 级别的 sidecar 代理配置方案进行了自研，并且在产品层面呢也有了比较广泛的应用。在阿里云服务网格 ASM 控制台中呢，可以选择 sidecar 代理管理，然后呢可以对不同维度的 sidecar 配置进行修改，这样的方式也简化了用户的一个使用门槛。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有哪些 sidecar 配置代理的支持能力。这个表格中的参数非常多，大家可以看到相对于社区的来说，我们在多个维度上面来进行支持了这样的九种能力。第一种是 Istio Proxy 的资源设置，它呢 Istio Proxy 是用于在服务网格中提供入流量和出流量的一个控制，还提供了安全和身份认证，包括重试和故障转移的这些能力。如果说过小的这个 Istio Proxy 的代理的资源配置呢，可能会对于一些高并发量的访问的一些服务产生性能瓶颈。在我们的阿里云服务网格中，可以对它的 CPU 内存的上限和下限都进行配置。第二个层面呢，是在对于 Istio init 容器的资源配置方面。这个 init 容器呢用于设置 IP tables 规则，以便入流量和出流量经过 sidecar 代理。init 容器它正常执行完初始化之后呢是会被销毁掉的，但是它的资源大小呢也是我们需要关心的。在客户场景的弹性计算的弹性容器的 ECI 场景中，它是按照容器的实际使用资源来进行付费的。如果说 init 容器的资源配额过高呢，可能会使得一段时间内资源消耗增加，给用户增加费用。第三点是 performance 方面，可以设置 Istio proxy 的并发数，默认的全局并发数呢设置的是2，那么在实际使用中呢需要根据 Istio proxy 的具体核数 CPU 核数来进行配置。此外呢还可以基于英特尔的 Multi Buffer 的 TLS 加解密性能优化技术来进行配置，这个我们在后面会进行详细描述。第四点呢是设置日志等级，可以支持配置不同范围的 Istio Proxy 的 Log Level 来协助用户进行问题的排查。第五个是设置 Envoy 的一些统计数据，我们可以默认情况下呢在 Istio 中为了减少 Istio Proxy 的内存和 CPU 消耗，会默认只统计并上报一部分统计数据。那么我们可以设置 Proxy Status Matrix 用于配置哪些数据需要统计并上报，这些数据呢可以用于普罗米修斯的监控运维。第六点呢是关于入流量的管理，可以配置 sidecar 代理拦截哪些 inbound 的流量。include inbound 的 pods 设置端口入流量经过 sidecar 代理， exclude inbound 的 pods 设置端口使得入流量免于经过 sidecar 代理。
第七个呢是初流量代理，初流量的管理是用于管理 sidecar 代理拦截哪些 outbound 的流量。include IP range 呢是设置对外拦截的访问地址范围。exclude IP range 呢是设置不拦截的地址范围。然后 include outbound ports 是设置初流量，使初流量免经过 sidecar 代理。exclude outbound ports 是使初流量免于经过 sidecar 代理。第八个呢是关于 DNS 代理配置功能。从1.8版本开始呢 ，sidecar 上面的Istio 代理就具备了 DNS 缓存的能力。那么当服务网格收到来自应用程序的 DNS 查询的时候呢 ，Istio 代理将透明的拦截并提供这样的一个解析能力。最后是关于生命周期管理的能力，这方面可以配置启动后执行的脚本 post start 和终止前的执行脚本，pre stop 终止等待时间 termination duration 这些参数，以及设置 hold application until proxy start 是否开启，可以用于延迟应用程序启动，直到我们的 Istio proxy 准备好了运行状态下，可以接收流量，从而缓解启动竞争。后面的实例中呢，也会更详细的介绍相关的生命代理配置。我们在阿里云服务网格 ASM 中呢，是如何实现灵活的 Istio 的 sidecar 代理配置方案呢？可以在看这个图中可以看到，我们在 Istio 控制平面呢，增加了一个新的 CRD， 叫做 ASM Customer Proxy Config Injection Template， 用于配置上述丰富的 sidecar 代理字段。并且提供了一个 UI 的一个控制台，方便用户去理解和配置。ASM Customer Proxy Config Injection Template 这里面的这个 Workload Selector 字段是设定这个 CR 的配置的作用生效范围。如果不设置这个生效范围的话呢，那么默认就是 namespace 级别的一个配置。在 sidecar injection 模块呢，我们会进行了相对应的开发。修改最后生成的 pod 的环境变量和启动参数方面，在优先级方面的话，我们定义是 pod annotation 的优先级会大于 workload 级别的优先级，大于 namespace 级别的优先级，大于 global 级别的优先级。我们来首先看一下社区版本中 Istio 全局和 pod 级别的 sidecar 代理配置是如何生效的。在 Istio 中的 pod 正常情况下是由 sidecar 的这个注入模板注入的，这个注入模板保存在 Istio 的 injector config map 中。对于全局的配置来说呢，Istio 控制面会根据 global mesh option 中的这个 proxy config 内容去修改注入模板 config map。当 pod 级别的那个 resource annotation 发生配置变更的时候，或者是 pod 创建的时候，sidecar injector 会获取这个 annotation 中的内容，对 proxy config 进行更新，最后生成被注入的 pod 的时候呢，会在 sidecar injector 中根据 proxy config 对环境变量和启动参数这些内容进行修改，从而生效这个配置内容。在阿里云服务网格中呢，用户在 ASM proxy config injection template 中可以定义这样的配置内容， workload 中呢可以设定上述的说明的作用范围，具体配置内容呢就像上面的这个树形结构里面做事。为了兼容已有的这个用户习惯呢，我们设定的优先级是，如果在 pod annotation 中存在 CR 对应的一个配置，那么以 pod annotation 的优先级更高，如果不存在的话就会用 CR 的配置。可以看到整体的这个实现思路上面和社区的方法相似，我们也是在 sidecar injector 模块中读取这个 CR 的内容，当 pod 发生注入的时候呢，读取这个命名空间下的所有的CR 内容，然后和当前的这个发生需要注入的 pod 的 annotation 内容。如果说这个 CR 呢设置了 workload selector， 或者这个 selector 呢设置定的能够如果没有设定 selector， 那么就表示它是一个命名空间的一个作用范围，或者是设定了这个 selector， 并且能够匹配这个 pod 的标签，那么就表示能够被这个选中。那么下面通过一些事例来介绍在实践应用中呢，如何使用阿里云
SM 的这个 sidecar 代理灵活配置策略。事例一呢，我们会对 sidecar 代理的生命周期管理进行配置。这也是一个真实的客户问题。当时客户的问题表现呢，就是他注入 sidecar 代理之后，他有一些 pod 会被重新部署。那当 pod 被终止的时候呢，发现请求这个 pod 的一些耗时较长的一些请求丢失了。另外，如果说这个 pod 终止的时候呢，需要调用一些其他的服务来告知，那么这个终止前的一个调用也可能会失败。通过运维和监控平台呢，可以看到用户的 deployment 重新部署的时候呢，会发现有503的偶发错误。下面我们可以对这个问题进行一个复现。我们在 default 命名空间下部署了这样的一个测试服务，并且注入了 sidecar 代理。为了方便测试呢，我们这个测试服务是基于 HTTP bin 来改造的。HTTP bin 默认有一个最大延迟等待时间，我们在代码中稍微去掉了这个延迟最大等待时间限制。执行如下的一个命令呢，发送一个延迟为28秒的一个请求。当发出请求的同时呢，我们也重新部署后端服务 HTTP bin。可以看到，在等待了24秒左右的时候，刚刚发出的请求呢，返回了一个503错误，并告诉我们这个服务是不可用的。最后，然后呢，我们会查看这个 sidecar 代理的生命周期，发现上述问题的这个原因呢，其实是由于 Istio proxy 的进程被终止掉。Pod 开启的 sidecar 注入之后呢，流量会被 Istio proxy 所代理。那么，当 Pod 终止的时候，对应的 service 呢，也就不会再转发流量给它了。Istio proxy 呢，会收到退出信号，不再接收新的 inbound 的，也就是入流量的连接，那么它会继续处理存量的一些 inbound 的连接。那么为什么在上述环境下存量的连接没有被处理完呢？就是因为，在 Istio 中呢，如果收到退出信号，如果没有设置 pre-stop 的生命周期参数，可以看到它会默认等待5秒之后会 queue 掉这个 Istio proxy 进程。那么进程退出之后，自然也就无法处理任何的存量的流量。所以如果说被停止的服务呢，它提供的一个接口调用的耗时较长，那么新的连接它就会被在没有处理的情况下就会被终止掉。由于新的连接请求呢会转发到正在运行状态下的 pod 上，所以用户感知到的影响范围，也就是说正在被终止掉的这部分的 pod 的连接会存在受损的情况。那么分析完原因之后呢，我们就可以从终止等待时间 termination duration 或者是 pre-stop 的脚本入手来去进行解决。如图所示呢，在阿里云服务网跟 ASM 控制台中，我们选择 sidecar 代理中的 sidecar 代理配置，然后选择 default 命名空间，设置等待时间为15秒，那么重新部署 pod 后进行测试，可以看到在请求了执行28秒之后呢，还是会被成功处理。并且呢，最后这个 pod 也会被成功销毁掉。刚刚执行的这个状态图中呢，就可以看到，还可以设置 pre-stop 脚本。那么在 pre-stop 脚本中是如何判断是否还有正确的连接情况？我们可以如图所示呢，在 pre-stop 执行完毕之后，它才会进入到这个终止等待时间 termination duration 的倒计时环节。那么这样，如果我们设定了 pre-stop 脚本，那么就可以保证所有的存量的 inbound 或 outbound 的连接都会被处理完成。post-start 脚本这里使用的是 Istio 的默认命令，是等待 Istio proxy 就绪再接收命令。通过这个 netstatus 这个工具可以查询是否还有正在处理中的连接。在 pre-stop 脚本中呢，我们设置了这样的一个 command 循环，通过 netstatus plot 显示有哪些进程正在 TCP 或者是 UDP 的端口上有监听，那么后面紧接着这个管道通过 grip TCP 的命令筛选出我们所关注的 TCP 的监听，那么再去掉 NY 进程本身的监听，使用的是 grip-v 的命令，那么这时候获得的数量就是正在处理的业务连接数。那么如果说存量的连接都被处理完了，那么这里的数目呢应该被设定为了0。所以如果循环终止条件
就是说判断真心数不为零的话，就会休眠一秒钟，然后进行重复。在阿里云服务网格控制台中呢进行上述配置之后，我们更新 POD， 如果由于设定了 pre-stop 脚本，再次进行延时请求测试之后呢，发现能够被正确处理。在前面介绍的两种 sidecar 代理配置的参数中呢，有两个潜在问题需要我们在生产实际中需要关注的。第一个呢，就是POD 的状态，如果由于会从 terminating 会一直处于这个状态，然后所以需要设定 termination graceful period second。这是因为 POD 处于 termination 状态之后呢，它会一直等待这个grace period second 被耗尽。如果这时候这个时间被耗尽了，那么这个 POD 也会被 Q 掉。这里设置说的是30秒的话，是因为在 Kubernetes 中呢，这个 termination grace period second 的默认值是30秒。第二个点呢，就是 pre-stop 和 post-start 中执行的日志呢，是不会在 POD 事件中公开的。我们之前有用户尝试在这个脚本中进行 echo 打印，这个是无法得到显示内容的，但它的内容确实会被执行。另外在如果遇到处理失败的情况的话，它会在 POD 中播放一个事件，就是 failed pre-stop hook 或者是 failed post-start hook 事件。在服务网格中呢，入口网关以及服务之间的一些通信其实都用到了大量的 MTLS 对等身份认证。那么在过去呢，英特尔通过一些指令集的一些创新，也引入了 Crypto Acceleration， 用于目前的应用最广泛的 TLS 协议的一个加速。目前在英特尔的 Ice Lake 第三代处理器至强中已经得到了支持。那么我们看一下阿里云服务网格 ASM 是如何结合英特尔的 Multi Buffer 技术来进行 TLS 加解密的这个配置加速过程。这里需要关注的有三个点。第一个点呢，就是说我们在未启用 Multi Buffer 的功能时，可以看到 TLS 的配置其实只需要包含一个 Private Key。那么一旦启用了这个 Multi Buffer 技术，TLS 的配置呢就需要提供一个 private key provider， 也就是如右上面所示的一个crypto MB。provider 处理的一个消息呢是crypto MB private key method config 类型。这里主要包括了两个内容字段。第一个呢是使用到的一个 private key， 第二个呢是用于设定每个线程处理队列应当被执行的一个等待时间。它是用来控制延迟的和延迟和吞吐量之间的一个平衡。第二个点呢，就是控制面的一个配置可以通过 XDS 的协议来下发到 Envoy 的代理中。那么结合英特尔的开源加密库以及 Crypto Multi Buffer 的 Private Key Provider， 使用 AVX512 指令集，服务网格中可以卸载 TLS 握手，用于处理更多的连接数，来降低延迟并且节省 CPU 开销。第三点呢，就是阿里云服务网格 ASM 可以控制通过判断机器的型号来控制是否启用这个功能。只有因为考虑到只有部分机型支持这个 AVX512 的指令集，所以我们才会进行这样的一个启用判断。那么在 Istio Master 分支的一个最新代码中呢，也可以看到目前其实已经支持了 Private Key Provider 的全局和 Pod Annotation 的方式，选择是否启用英特尔的 Multi Buffer TLS 性能优化功能。这表明呢，这个配置也是得到了社区的一个认可。在阿里云服务网格 ASM 中呢，我们提供了全局配置，然后也目前也正在逐步支持这个配置的一个多级别的配置能力。在阿里云的一个 G7 机型上进行一个延迟测试，我们可以发现在启用了英特尔的 Multi Buffer 加速功能之后呢，压力测试结果表明QPS 的性能提升了 80.7%， 这里的可以看到性能提升还是非常明显的。在 sidecar 模式下呢，请求业务容器
都会通过 Istio Proxy 进行代理。那么我们需要关注的就是 Istio Proxy 代理的资源是如何配置，来尽可能的减小对于高性能情况下的业务影响。那么在这个实例中呢，我们会介绍 Istio Proxy 的资源配置以及 Concurrency 的设置带来的影响。我们在阿里云容器服务中呢，创建了一个集群，这个集群下呢有两个 Node 节点，节点的机器都是为12和 32GB。我们使用开源的这个 Fortio 工具，在 default 命名空间和 for 命名空间下分别部署了一个服务。for 命名空间下的是作为服务端，被注入了 sidecar 代理；default 命名空间下呢是作为客户端，用来压测。通过设置节点亲和性，使得客户端和服务端呢是部署在不同的 node 上，执行这样的一个命令，模拟并发度为2000，然后测试时长为60秒。然后查看最终的 QPS 指标数。可以看到，在使用上述的这个环境进行测试的时候，将 Istio 的 Proxy 的 CPU 核数从一核提升到五核之后，QPS 提升了5倍，延时呢降低为了原来的1/2。没有，这里没有得到五倍提升的原因呢，就是在于 Istio Proxy 的运行工作线程数我们太小了，并没有充分利用到现有的 CPU 的能力，所以在第三个阶段，我们会在上一步的基础上，把 concurrency 的设置和 CPU 核数相同，也就是设定为了5。那么再次测试发现呢，QPS 数提升了5倍左右，延迟呢也降低为了原来的1/5。那么是如何完成上述的一个灵活配置的呢？我们在阿里云服务网跟 ASM 中呢，可以设定 namespace 级别的 Istio Proxy 的 CPU 内存等。作用在整个 namespace 命名空间下，也可以选定这个 Fortio 标签的 Pod 创建这个配置规则，如右图所示呢，创建如下的 CR 到您的 ASM 这个控制面。当重新部署的时候 ，Istio Proxy 的资源配额就会发生了改变。Info 日志的等级下呢，我们也可以通过 Istio Proxy 的日志，可以看到对应的 concurrency 的设置变成了5。在真实的场景下呢，有些用户对性能呢更加敏感，那么同时呢也有些 Pod 它其实并不需要使用ASM 提供的这个安全认证能力，比如说 MTLS 或者是链路tracing 的一些能力。那么在如图所示的一个事例中呢，这三个 AI 相关的一个计算的服务端，他们是作为服务端被访问的，那么标记了性能敏感的标签。他们的压力呢，主要是来自于特定端口访问时的这个 inbound 的流量，但是对于特定端口的 outbound 的流量呢，又使用到了 Istio 中的负载均衡的一些能力。那么这种情况下呢，它就不能够取消 sidecar 代理的注入。那么我们就可以通过配置哪些流量经过 sidecar 代理，来指定特定端口的入流量免于经过 sidecar 代理。只有特定端口的出流量经过 sidecar 代理，然后使用 sidecar 代理这个配置，灵活的作用到这个 performance sensitive 标签的这个 pod 中。具体是如何操作的呢？就是可以看到在 ASM 中呢，我们创建了这样的一个 CRD， 然后选中标签作为 workload select 的 label， 然后具体配置内容在 config patch 中设定了 include outbound ports， 使得出口流量呢。经过 sidecar 代理，然后在 exclude inbound pods 中呢，使得入口流量免于经过 sidecar 代理。这里如果说是需要设定多个端口号的话，需要使用逗号做分割。在创建好这个配置内容之后，我们保存，然后配置生效之后呢，重启这个 pod 后，效果就会像如图所示的内容，表示只会有特定端口的出流量经过 sidecar 代理。然后其他的出流量呢就会不经过 sidecar 代理，然后只有我们设定的这个特定端口的入流量呢也不经过 sidecar 代理，而直接访问 AI 的计算服务。由于没有经过 sidecar 代理的入流量，请求会明显提升的性能。与未配置的进行一个对比，会发现QPS 和延迟都有5倍左右的提升。随着社区 Istio 功能的一个完善呢，在最新的 Istio 1.13 版本中，与阿里云服务网和 ASM 的产品思路其实相同，
社区目前也在提供了一个 proxy-config 这样的一个 CRD 来对 sidecar 代理的配置进行修改。目的也是为了解决配置范围的不灵活、配置管理起来复杂的一个痛点。proxy-config 使用 CR 的方式进行管理，但是目前的能力还属于在一个早期阶段，只支持了 concurrency 和 image type 的修改。使用上述方式进行配置呢，有这样的一次点特征。如果说 proxy-config 创建在了 Istio system 命名空间下，那么它就视为全局的一个配置内容。如果说第二点的话，就是 Istio system 命名空间下的 proxy-config 它的优先级会高于我们最早介绍的 global mesh config 中的 proxy-config。 如果创建在其他的命名空间下，那么就为命名空间级别的配置。如果还设定了workload selector， 那么它就会被升格为workload 级别的一个代理配置。那么如果是有多个 workload 级别的 CR 同时作用到一个 pod 上的时，那么会按照 Istio 中的 proxy config 的 CR 创建时间来进行排序，选择其中最早创建的那个配置内容。我们可以对比一下 Istio 社区和阿里云服务网格中的一个方案对比，两者其实有很多的相似性。其中的出发点都是为了在集群规模增长、sidecar 代理配置管理成本提升的一个背景下呢，改善用户体验，用多维度的方式进行一个灵活配置，然后也都考虑到了一个多个配置会被同一个 pod 匹配的情况。在差异性上呢，阿里云服务网格 ASM 解决方案中是从 Istio 1.10 版本起，为了解决客户的一个配置痛点，就提出了这个方案，并且呢，随着这样的一个后续演进，目前已经支持了比较丰富的配置参数。社区上面呢，还只是支持了 concurrency 和 image type 的修改。不过呢，这个方案也在快速的发展和演进中。第二点呢，是我们对于配置优先级的考量和社区会存在差异。全局配置和命名空间的优先级的考量是一样的，但是在 ASM 中 ，pod annotation 的方式会比 workload 的方式优先级更高。也就是说，单独给 deployment 添加注解会直接作用给这个对应的 pod 上。那么由于 workload 级别可能会存在于多个 CR 中，就担心用户不小心配错了多个配错了，然后那么会考虑这样的一个稳定性，来减少用户配置错误产生的影响面。在 Istio proxy config 中呢，使用 workload 级别的优先级会比单独添加 deployment 的方式优先级更高。社区这样的做法呢，也有社区的道理，就是它会将未来的发展趋势是说，将所有级别的 sidecar 代理配置管理全部都收口到了 proxy config 这个 CR 中，那么全局的就使用 Istio system 命名空间下的这个 CR。如果说单独需要配置的话，就把对应 workload selector 的 CR 内容进行配置。这里呢，我们可以对未来做一个如下展望，就是在 proxy config CR 会随着未来的发展呢，功能会不断的丰富，那么它也会成为未来推荐的一个 sidecar 代理配置的这个入口。在此之前呢 ，ASM 的 customer proxy config injection template CRD 呢，会和社区的 proxy config 方案呢互为补充，并且会融合进 proxy config CR 中的内容。阿里云服务网格 ASM 的方案会对 workload 级别的配置和 pod annotation 中的配置的优先级呢也进行调整。我们呢会不断的向社区的方案进行靠齐，以社区方案为主流。好的，那我们的报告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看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好的，谢谢那个刘洋和张兰为大家带来的精彩演讲。然后我们这社区里面现在有个问题，就是说对于不限制CPU limit 的这种情况没有做测试，能够给一些解释吗？谢谢。不限制 CPU 和 limit 这种情况是吗？这种情况的话，这种情况的话和首先是这样的，就是如果你不限制的话，它一是会侵入你的业务的 pod 的使用，然后如果你的 Istio proxy 的 CPU 和内存没有设置的话，你的同一个 pod 下的业务容器的 CPU 和内存可能会受到影响，然后导致你的最终的性能可能也达不到你的预期指标。
所以这边的建议呢，还是你对 CPU 的上限做一个配置设定，然后同时也对 concurrency 设定为 CPU 核数。好的，谢谢刘洋。那如果大家还有更多的问题的话，可以在线下跟我们刘洋和张兰同时进行交流。那我们这次的演讲时间也到了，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好的，谢谢大家。